大家好，现在是20:46了，给大家看看这个啊，有点意思。我问你，你现在涉嫌举报，在家门口的大哥。下车，怎么被诱拐的？咱俩下车。两个盆呢？这盆儿呗。叫什么呀？张振勇。咱俩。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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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啊，四百三十五的票，啊，下车下车，准备用我这，下来下来下车。啊，这是一个农民吧，这个车上这不是该春耕了吗，然后应该是一车粪，想给自己的农民热爱土地，想干点活啊，给春耕啊，积点粪积点肥，是吧，这个现在成罪过了，不行啊，人民政府不让你这么干，是吧，人民警察也不让你这么干，抓走给我上车，是吧，这个完了有人说了啊，说这个干点活就能传染病毒吗，春耕也成罪了，给你抓到公安局里边，说这是什么王法，什么道理啊，还有没有天理啊，是吧，要是误了季节以后我吃什么喝什么呀，不管啊。然后有人说了，说就是日本鬼子来的时候也没听说不让老百姓种地啊，这两天乌克兰打仗呢，人家乌克兰都要求农民该种地还得种，是吧，说乌克兰说可能会损失掉30%的产量，那剩下的70%也得保啊，这大炮就轰，人家农民开着拖拉机还种地呢，人家不害怕吗，你中国有这么严重吗，对吧，你这干嘛呀，这疯了吧，说这帮不是啊，是吧，我能不能骂两句人骂多了显得这个层次太低了，是吧，真的太可恨了，哎呦妈呀，这一天天的这都是什么世界呀，这是一个什么国家呀，就这种狗屎国家，这种操蛋国家，你还要引领世界，什么人类命运共同体，我命运你妈，是吧，你有什么资格啊，呸，你连你自己都搞不定，这个自己的国家你治理成这样，是吧，你真是太过分了啊，好了我不说了啊，是吧，这个口音我一听是我们老家那边口音，河北中部，河北中部啊，而且还不能太靠海，你比如说这个靠海就是天津以南，沧州那边跟天津的口音差不多啊，就是我们老家那一片啊，就是这个白洋淀周边，它应该就是河北这边，是吧，也不是山东啊，当然也有可能山东德州啊，那边口音差不多，德州聊城啊，不可能再远了，我们再看看这个，你看这样的有安全保障吗，我们看一下，你看看像就像强盗一样，有人说这是上海的方舱，不知道真的假的。